吴燕去找陈英了，我想跟她一起去，但她不让我去。陈英，你没开玩笑吧？陈英三年前就过世了。你说什么？你居然一直都不知道吗？三年前，吴燕跟陈英在我们公寓楼的电梯间里出事故了。我跟许倩接到医院电话去了才知道的。 成因本来就有鼻恐惧症，啊，又被困了那么久、啊，而且我们谁都不知道，他还有很严重的心脏病。什什么意思？这一切大概不过是无言为了缓解心理紧张，或者孤独，或者情绪低落，幻想出来的。当他不知所措的时候，会在心里按照成因的个性和说话方式来扮演他。 来和自己对话，我觉得这算是种积极正面的自我协调。最好的办法不是叮嘱他去看心理医生，而是装作不知道，好好的爱护他，减少他的独处时间，尽量不要让负面情绪影响他。我看，我们也这样对无烟就行了。你多注意点他，免得有什么突发状况。 我明白了，谢谢你，念谦、嗯、你来这里等我吗？嗯，你去见陈英了？嗯。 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程英跟我说，这么值钱的戒指，要是哪天跟你离婚了，我一定不能让你要回去。老板，你让我去查的那个地址，我已经去过了。 房东说，跟他签租房合同的人是桑小姐，其他情况他也不是很清楚。哦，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吴岩。 嗯，以后别上学了，年后来厦门陪我好，好不好你这么封建的吗？怎么封建了？你这跟禁止女性外出识字有什么区别？你该不会是嫉妒我比你有文化吧？什么？你连小学文凭都没有的事儿，我早就知道了，小陆姐早就出卖你了。 你不是说你没有课了，只剩下写论文呢、啊？到厦门也可以写啊。苏念卿怎么回事、啊？你怎么越来越粘人了、啊？你以前可不这样。因为怕你被别人抢走啊。谁啊？谁还能有你这么大的魅力？啊？陈英<寅>。你这个醋吃的也太广泛了吧。 所以你到底去不去、啊？嗯嗯，给我点时间吧，我还得把爸爸的办公室挪一下，还得把前面交接一下，还有很多其他的事情要做。